揭穿生死轮回秘奥，只是超越生死之道。陈冰教授，佛教生死学。第三节，古希腊罗马先哲的灵魂与轮回观。古希腊罗马奴隶们的生产品，给一批文化人提供了专事沉思悬想的食粮，培育出了一批力图用逻辑思辨解释世界的哲人。他们出现于人类文化舞台的时代，大约与东方的释迦牟尼、老子、孔子、庄子等相前后。和东方圣哲一样，西方哲人们对精神修养也予以极大关注。早在苏格拉底出世100多年前，米利都学派的哲学家泰勒士约公元前585年就留下了认识自己的道德格言，刻在柯林斯湾北岸德尔菲镇的神庙里。以后出现的各派哲人几乎都有探讨灵魂问题的言论，其中以毕达哥拉斯和柏拉图的灵魂与轮回说最为引人注目。毕达哥拉斯约前580至约前500年，以精于哲学、数学和音律名士。他所创立的学派兼具哲学团体、科学家团体和宗教团体的性质。毕达哥拉斯是希腊古哲中第一个唱说灵魂不死和轮回转世的人，其灵魂不死说原出于他所授学的埃及祭司秘传及希腊本土的秘传宗教俄尔普斯教。这一宗教据传以半神半人的俄尔普斯之箴言歌曲为教义，宣扬人死后灵魂按生前的善恶接受报应，并转生为人和其他生物。毕达哥拉斯把埃及和本土的灵魂不死说结合起来，形成颇为清晰的灵魂学说。毕达哥拉斯及其后学认为，灵魂与肉体的结合是一个悲剧，肉体是灵魂的囚笼和桎梏，使灵魂不得自由自在。更不幸的是，在肉体死后，灵魂还得受命运的支配，重新寄居于另一个新肉体中，再受囚禁折磨。这种过程永远没有完结。在毕达哥拉斯之前，希腊先哲们就从万物由一个物质性本源产生构成又复归于本源的哲学观出发，论述了灵魂的构成、存在形式和本质。如以万物本源为水的泰勒士认为，灵魂也是由水构成的某种能引起运动能力的东西。其后学阿纳克西曼德约前610至前546年及其徒阿纳克西美尼约前586年至约前526年认为，灵魂是由世界本源气所派生构成，为决定生命的原则。艾菲斯学派的代表人物赫拉克利特约前540至约前480至470年之间认为，灵魂是一种从湿气里蒸发出来的火性物质，弥漫渗透于全身，无边界，具有思想、感觉等功能，甚至有认识道的智慧。其名言曰，道为灵魂所固有的，是增长着的。毕达哥拉斯学派的灵魂观比这些哲学家的灵魂说都要系统详细。以树为世界本源的毕达哥拉斯学派认为，灵魂产生的程序为
从一产生二及其他数，由数生点，点生面，面生体，体生火、水、土、气四大元素。四大元素结合生太阳、月亮及万物。灵魂由从日月中分离出来的热冷两种元素组成，分表象生气、生命精气或生元、心灵三个部分。动物只有表象与生气，为人类具足三者。生气在人身居之于心，表象与心灵居之于脑。毕达哥拉斯的后学菲罗劳斯发展出三魂说，认为灵魂由三部分组成。第一部分生长灵魂位于脐部，第二部分动物灵魂位于心脏，第三部分理性灵魂位于脑中，为人类所独具，有思想的功能。据蒂尔根尼拉尔修的记载，毕达哥拉斯认为死后犹存并能转生的只是灵魂中的心灵或理性部分。西方先哲的灵魂观于苏格拉底前469至前399年，柏拉图前427至前347年时代臻于成熟。苏格拉底鉴于他以前的西方哲人过于注重外在自然界，而忽略掉对内在灵魂的认识，将泰勒式认识你自己的名言解释为关心和改善自己的灵魂，将西方哲学导向对认识自身心灵的关注，起了转折性的历史作用。苏格拉底继承巴门尼德一的哲学范畴，对灵魂的结构、本质、作用首次做了较为系统深入的论证。他认为灵魂因为是单一的本源，所以不朽、不可分解、永恒不灭、无形无影，为自动自由者运动的本始。一切无灵魂的物体由外力而动，但有灵魂者则自己动，因为这是灵魂的本性。灵魂中居住着心灵或理智，个人的灵魂有高低等差，肉体欲望太重者灵魂低级，反之则高级。哲学家的灵魂超越了感性世界，摆脱了肉欲束缚，直接面对真理，故而最为高级纯洁。苏格拉底把身体和灵魂二元化，贬肉体为被动受支配的东西，以牺牲肉体欲望为灵魂达到自由解脱的要道。他对死亡问题予以极大关注，认为帮助人们学习死亡是哲学的要务，其哲学带有类似东方佛道等的宗教禁欲主义色彩。柏拉图沿苏格拉底开辟的路径进一步深掘灵魂底蕴，被誉为对心灵结构提出有系统说明的第一人。它分灵魂为理性、激情、欲望三个组成部分，分别位于脑、胸、腹，三部分常处于斗争倾轧中，但在一定条件下也可以和谐。灵魂虽然是第一性的存在，本与神理念同族，先于形体，然又与肉体结合，只有其中的理智部分是超越肉体而光明独耀的。柏拉图从其二元论出发，认为人的认识，尤其是对理念的认识，是灵魂对先天所具有内容的回忆过程。其裴多篇说，灵魂在取得人形之前
就早已在肉体以外存在着，并且具有着知识。灵魂中有好的成分与坏的成分的对立，若教养不良，交友不善，不努力进行道德修养，而当自己的奴仆，灵魂便会被坏的部分所控制，使人成为卑劣小人。柏拉图号召人们当自己的主人，发挥灵魂中好的部分及理智的作用，节制人欲，获得道德的圆成及灵魂的解脱。其说与东方释道儒墨之学甚多相通相近。柏拉图明确宣扬身死而灵魂不灭，受审于冥府，随生前行为之善恶，或升天堂，或坠地狱，或转生于人和动物中。在《理想国》第十卷，柏拉图根据古希腊秘密宗教和毕达哥拉斯等人的说法，通过战士艾尔之口，讲述了死后灵魂接受冥府审判及再生的详情。艾尔战死沙场，十日后尸体尚完好如生，家人迂回埋葬，尸体竟然复活，详述其在另一世界之经历，为其灵魂离身后飘游至一处，见地有二孔，其上天空亦有二孔，终设审判席，亡魂们经过其间，逐一接受审判，判官手持生死善恶簿籍，据其生前行为之善恶分判，在其背上贴上善或恶的标记，行善者上升右孔而升天，作恶者下坠左孔而入地狱。又说希腊战死诸英魂各自研究，以选择再生之体，大抵皆依生前之好恶而托生，或为人，或为禽兽。如生前为妇人所害，对妇人身怀怨恨的沃费斯，其魂不愿再入妇人之腹，宁愿再生为自由翱翔的鸿雁。生前受苦多端的埃克孟拉也不愿再生为人，则夜鹰之体而去。羡慕体育家的阿塔兰达则自愿生作体育家，滑稽家算雪托斯的灵魂托生为一只猴子，卧迪塞斯的灵魂因回忆起生前的辛劳，觅得以无忧无虑的闲人为体，而鸿雁等鸟类之魂则多渴望转生为人。理想国中还有类似佛教的因果报应说，人在世间犯有一罪者，死后当受十倍的惩罚，在世时公道而勇敢者，死后每一项也都受十倍的酬报。在裴多篇中，柏拉图对死后的情景也有描述，说死者灵魂先随司命神引导至审判处受审，生前无善无恶者则自觅舟船赴杯壶洗涤生前浊恶，生前罪大恶极如屡屡杀人毒神者，则被驱入地狱受罪，永不复出。罪恶较小且有悔改之心者，先驱入地狱受罪一年，刑满后随波涌出。杀人者取到杯河，弑父母者取到火河，流赴杯湖，大声哀呼，乞怜于生前所得罪之人，得到原谅宽宥后，方许入湖洗罪。生前品行高洁者，则脱尘世束缚，如求出狱，上升至洁净处而居之。生前为哲学家者，则从此抛脱肉体，赴不可形容的绝妙之域。
柏拉图以此规劝人们设置自心，注重道德精神生活，超脱物欲诱惑，追求智慧与真理，彼使心灵袒露其本有的克制、公正、勇敢、自由、真诚，欣然以待来世的永恒幸福。这是西方思想史上最为完整的与伦理教化和哲学结合为一体的生死轮回说，堪与婆罗门教、佛教等宗教的生死轮回说比较参照。柏拉图承认，他曾部分地借鉴过东方的神秘主义宗教。西方接受基督教后，轮回作为基督教思想曾一度流行，新约中提到了轮回观念。早期基督教尤其诺斯替教派的许多神父相信有前生后世，但这一观念于公元325年被罗马康斯坦丁大帝及其母海伦娜下令从新约中删除。553年，康斯坦丁堡的第二次会议宣布轮回转世为异端邪说。12世纪时，意大利和法国的一些基督教徒还因为相信轮回说而遭残酷处置。